今天来挖点野菜，回家烙馅饼。东北一般春季挖野菜啊，这秋季这个野菜也能挖。虽然我们穿棉服了，只要没下雪就能挖着野菜。现在挖它好找啊，特别显眼。小崽再给卖上。也行，这小崽吃味儿吗？春天我们满地扒拉找，现在显眼了，老远就看见了。这个个头可以，看看多大。哇，这个头可以啊！南北地区都有啊，很多种叫法。我们叫小根菜，也有叫小根蒜的，大脑门儿，这大骨头。那个老娘们是不是坐下来看看不错。现在还能挖，过两天下雪就挖不了了。这个哎，杆这么粗，骨头不大啊。哇，不错啊！这个时候叶子有点老了，只要它这个骨头，这两颗骨头应该不能小了。看看，还行。看看这颗，不少了。虽然东北现在看哪儿都一片荒芜，但是还可以挖野菜。挖的多哦，到时候回家埋上，拌咸菜这也好吃。这骨头有点小，挑两个大的，剩下小的再给它埋上，留着它长。这挖这几个个头不错。这个大苗子你就可以想象这骨头有多大，然后断了，就挖这么大，就挖个杆上来，那个骨头挖碎了。这块不是太多啊，本来想多挖点儿，到时候埋上，这些也够吃了。交给你了，看看能挖出来。只要这部分够用，回家烙馅饼。吃不了埋地里点儿，啥时候想吃了再给它挖出来。大概你搞不了那些，那些也够了。这下一步把这个小根菜剁碎。这有点太多了，像不像冰淇淋？哎呦我天！放点盐，放点13香，再放点蚝油。这是酸菜加的小根菜，这馅儿就完成了，开始包。一般是春天挖小根菜烙馅儿饼，这第一次秋天，看它味道有啥不同。好吃吗？没事。我尝尝，看看我们的萝卜，生吃的萝卜。
捞了一小盆儿，味道和春天差不多，可以啊。第几个了？第5、6个，不5、6个啊。我吃了3个。这玩意儿什么味儿？我告诉你哈，酸辣甜，酸辣香，不是酸辣甜，又酸又辣又香的感觉。